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八分电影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部泰国的恐怖片《十三鬼作祟》。故事讲的是一群少男少女跑到小岛上探险，却在意外间开启了祭坛，被恶鬼缠上，一个个在恶鬼的纠缠下丧生的故事。影片一开头，一个小男孩和一个小女孩都躺在学校医务室的病床上讲话。小男孩为了赢得小女孩的注意，决定告诉小女孩一个秘密，即自己脖子上戴的一个项链能受自己的控制。小女孩表示好奇，想要小男孩摘下来看看。小男孩有些犹豫，还是答应了他。就在小男孩摘下来递给小女孩的时候，诡异的事情发生了。小男孩开始不停地抽搐流血，小女孩想把项链还给小男孩，可是小男孩已经满脸焦黑地坐起来死了。一堆人围着看小男孩，小男孩的母亲到了，将项链给他戴上了。原来之前的一切都是小女孩的幻觉，在母亲的呼唤下，小男孩好转过来。画面一转，小男孩和小女孩都长大，小男孩叫康树，小女孩叫南。小女孩长得很漂亮，我们的男主还是一直默默地向她示好，而南却选择了跟受欢迎的孩子一起玩。一次上完课，南和几个同伴决定去一座闹鬼的岛屿，住进了小岛的一座别墅里。康树这个时候从衣柜里蹦出来，吓南一跳。原来康树早他们一步到达了这个地方，同行的另外两个男生都不喜欢康树，尤其是其中一个暗恋男的纹身男，对男主更是恨之入骨。第二天早上，男的其他伙伴们想要捉弄康树，为了避免男阻止，就将他迷晕。随后他们便将康树带到小岛居民之前祭祀之地，康树表现得异常害怕，他们将男主锁在祭坛里面肆意取笑，男主惊慌失措，不一会儿就没了声音。两个男生也开始慌了，想找东西把锁敲开，却没有工具。于是纹身男决定回别墅找工具，可是当两人回到别墅的时候，看到外面狂风暴雨，又不想出去了，一群人喝酒狂欢睡了过去。第二天清晨，在女主的逼问下，这群小伙伴坦白了，可当他们打开祭坛的时候，却发现男主不见了。女主决定留在岛上继续找男主，其他小伙伴当然也就留在了岛上。到了夜晚，他们发现男主若无其事地回来了，只不过表现得十分怪异，经常鬼笑。不一会儿，外面风雨交加，男主惊慌地从楼上冲到外面的雨中，脸变得血肉模糊向他们冲来。小伙伴们及时关上了门，可是伴随着黑暗中一个女人的笑容，所有的玻璃窗全都碎了，大风刮了进来。然后一个小伙伴的父亲出现了，他是十几年前这个小岛祭奠上唯一一个幸存者，是一个道士。他吩咐几个人将四周缠上白线，女主拿着蜡烛去了楼上，鬼魂为了诱惑女主熄灭蜡烛，假装女主的母亲，没想到被女主识破，用蜡烛将鬼魂消灭。可此时楼下却发生了状况，其中女子变成鬼的样子刺向了道士的脖子，道士被刺中后，屋子里变成了祭坛的样子，康树出现了，此时的他已经完全被恶鬼附体，蛊惑一个男生拿着刀刺向纹身男，然后冲到外面去，在开船的时候死翘翘了。而这一边，女主搂着快挂了的纹身男，这时被恶鬼附体的康树又出现了，杀死了纹身男。女主开始不停地往外跑，碰到了康树，将康树的护身符给他带了上去，附体的恶鬼逼出来，康树也随之幻灭，女主自己也带上了护身符，这样恶鬼就不能伤害她。随后画面一转，女主在医院醒过来。在后来一次生日中，女主吹灭了自己的生日蜡烛，整个时间又开始倒流，回到了在别墅的那一晚。没有蜡烛的庇护，他们全部被恶鬼杀死了。影片至此结束。我想这个故事就是用来警告我们，不作死就不会死吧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就说到这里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